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爱分享股票知识的 Lucy。 今天是8月4号的复盘视频， Lucy 要用技术面结合消息面双剑合璧，帮你拆解市场。记得点个订阅，再打开旁边的小铃铛，翻倍机会不踏空。今天呢，我们来分析美股呢，同样是从两个方面啊。第一个方面呢，是看一下纳指的一个行情走势。那我们说这个8月1号呢，其实出现一个跳空下跌的一个阴线呢，其实对于整体的一个走势的话呢，是有了不一样的一个看法。那调整是开始了，这个缺口我们要去怎么去应对呢？这是今天想要跟大家去分享的一个内容。那第二个方面呢，会去分析一下热点股票。那今天呢，会讲到 Coinbase， 还有 PLTR 还有博通，还有我们粉丝朋友呢提到的 Lulu， 还有 DJT。 那如果说 Lucy 的分析是对你有帮助的，那可以在评论区留言888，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纳指的日线走势图。我们看到纳指呢，其实我在周日的视频有给大家去分析它的一个跳空缺口后续的一个走势。但是呢，我们要明确的一点是，这一个缺口的一个位置呢，它的一个点位看起来还是比较大的是20830到21100这样的一个区间。所以说这个缺口呢，是调整以来的第一个缺口，也就是说上一个9号 K 线呢，其实是被缺口给直接这个吞噬掉的。那我们说现在还没有减仓的小伙伴呢，就要提起注意了。那我们看到就是这个缺口呢，它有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呢，就是纳指在这样的一个位置，空头在发力的时候呢，它出现了一个跳空向下的一个阴线。但是之前我有给大家讲过周末的一个视频呢，有给大家说它直接一个跳空的一个阴线呢，打到了下边界的话，其实是比较突然的。所以说它可能会在近期的一个行情当中呢，去修复掉这样的一个缺口。那它到底是如何去演绎的呢？接下来我们要在这一周，包括这一个月去观察它的一个走势。但是可以确定的是这样的一个调整呢，它就不会说简简单单的把这一个缺口补完然后再继续上行。那这样的话，其实呢，这一路我们看到纳指呢，它的一个拉升呢，就是比较稳的。所以说突然间出现这样的一个跳空缺口的话呢，实际上是让我们要引起注意的一个地方。也就是说在这个位置呢，其实大家的一个仓位呢就不要重，因为我们之前看到过它2月份的时候呢，是出现过这样的一个第一次调整。那接下来呢，我们会把它的一个这个位置，包括我们大家都知道它从这个底部上来的话，一路拉升呢，是到了新的一个高点，是21400点这个位置。所以说正常情况出现这样的一个调整的话，市场的一个情绪呢，就有可能是偏向于空方的一个位置，就是认为它会涨得有点多了需要调整一下。那么资金呢，也需要去轮换一下低位的一个个股。所以说呢，纳指的话，目前来讲，我们就不能用之前的这种结构9的一个思路来去分析了。那么这个是纳指。所以说接下来呢，我们的一个粉丝朋友呢，希望大家可以去通过这样的一个反弹的一个动作呢，去抓住机会呢，减一减仓位，这是第一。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这样的一个位置到底能不能抄底。实际上60分钟图呢，是给到了一些暗示的但这个暗示呢，其实只是说给一些这个短线或者说做波段的朋友一些提醒。因为它在一个星期五的一个尾盘的时候呢，是出现了结构9，这个是60分钟的一个走势。而且呢，其实它有打到过我们的一个机构成本线的一个附近。而且呢，它是稍稍出现了聚宝盆3个字，但是还没有见到有聪明资金的一个流入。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你说要是在这个上个星期五你说去抄底的话，其实呢，这个就是不是很安全的一个位置。但是它好的一点是，它直接跳空向下呢，股价是来到了这样的一个机构成本线。所以说今天的一个开盘之后的一个行情呢，就非常重要了。那我们知道它在第一轮调整之后呢，是有资金的一个流出的，这个是可以通过行情来判断的资金流出。
而且呢，我们要知道，就是这个资金流出呢，它是从一些板块里边流出来。那你说这些资金它会去其他已经拉升过的一些板块去接盘吗？就一定不会。所以说我们要知道，你的一个资金出来的话，就不要再去抄底那些已经拉升过的股票。那么这个就是整个纳指看到的一些思路。所以我们看到就是有一些股票包括 Lucy 的一个盘前广播里面提到的一些股票呢，其实有一些是上涨的，而有一些是出现回调的。那么如果说大家想要知道哪一些股票是上涨的话，可以去看我的一个盘前广播。那接下来呢，我们去分析一些股票呢，在上周包括这一周的话会有什么样的一个走势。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Coinbase 的日线走势图。那么 Coin 的话呢，在上周五的一个走势的话呢，是出现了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跳空缺口。那包括说它的一个走势的话，其实是连续的一个下跌根本没有给人喘息的一个机会。而且呢，经过这样的一个跳空的话，实际上就是我们的一个蓝色 K 线呢，它也有被跌破。就即便是这样的一个45这个位置出现蓝色的 K 线，但是呢，后续的一个走势并没有给到我们的一个反弹的一个位置。但是我们通过我们的一个结构9的一个知识的一个学习，知道就是在这个过程呢，它没有出现 K 线8 K 线9的话，那它大概率是出现在这一周。所以说后续这个周五的时候出现的这个结构8呢，它是更低的一个位置。所以说现在目前为止我们还要Coinbase 你要去抄底的话，你要再等一个结构9出来才可以。那这个是日 K 线给到的一个这个信号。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 Coinbase 呢，在这一轮回调的话，上一周 Lucy 给到大家的一个策略呢，我想咱们的粉丝朋友应该还记得，就是我在这一天这个财报公布之前的这一天，其实我有给到我们的粉丝朋友还有财生呢，给到了一个万能的策略，就是赌财报策略。那当时给到大家的一个期权策略呢，是用到 Long Straddle 这个分析。所以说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结果。那这个图表呢，是这个 Coin 的这个8月8号到期的 Option 的一个截图。那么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客观的讲，如果说当时去开 Long Straddle 这个策略的话，选择的合约是370元。那我给大家看一下370元在哪里，刚好是我们在这个位置的时候，你肯定不知道有这样的一个结果。那我们开仓的话，应该是参照前一天的一个 OTM 去开仓的。所以说它的一个价格呢，大概这个点位的话，就对应的就是370元。所以说给大家去分析一下370这样的一个合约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后这边呢，其实是出现了一个97%的一个跌幅，但是 Put 这边呢是有326%的一个结果。所以说如果你按照 Lucy 的一个策略去交易的话，你在这个 Long Straddle 里边是可以拿到2倍的一个收益的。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这个 Put 这一边呢，最高是有去到7倍8倍的一个收益，甚至再虚值一点的它有去到10倍。但是我们说，如果说这样的一个行情你要是知道的话，我们不会去用到 Long Straddle 一个策略。所以说大家要用到这样的一个财报策略的话， Coin 就是我最开始给大家去说的一个这个位置。那客观的讲，370这样的一个合约的话，会给到2倍的一个收益的话，是比较正常的一个操作思路。那接下来呢，可能会有这个对 Coinbase 比较关注的一些小伙伴，那可能会问这个位置出现了蓝色的 K 线，要不要抄底？现在呢，因为股价呢已经偏离了我们的一个彩虹带比较远的一个位置，而且呢，它也出现了一个这个下跌，而且股价是来到了哪里股价来到了它起涨的一个位置。所以说我们接下来去看一下这个位置它到底能不能抄底。那这2张图呢是 Coinbase 的30分钟和60分钟。我们看到蓝 K 呢是出现在日线，那我们很自然的就会想到抄底套餐是不是会出现。那我们先来看一下30分钟的 K 线走势图。那首先我们看到的这个白框里面呢，它是一堆这个白色的 K 线，也就是说它是具备了我们的一个条件1里边的白 K 30分钟的然后呢还有这个聚宝盆，也就是说聪明资金的一个流入。
60分钟同样的一个位置和同样的时间呢，我们看到啊，它还是白 K 的一个组合。所以说现在关注的呢，就是60分钟它能不能有同样的聪明资金流入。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呢要去关注 Coin 它能不能抄底的一个关键。那我们大家都知道，如果说它具备了这样的一个资金流入的话这样的一个聪明资金流入的话，那等于说 Coin 在这个位置呢，它就会出现日线的结构9。那也就是说日线结构9大概率还是一个蓝色的一个 K 线，也就是我们等的一个抄底套餐的一个博反弹的一个位置。那么这个就是对 Coin 的分析。那我们这一周的话要去看一下它的一个表现。Lucy 的订阅粉丝们注意了，那我的一个财生频道的盘前广播里呢，会写到关于这个 Coinbase 或者是其他的一些我跟踪的近期的一个股票的机会和交易思路。如果说你是新订阅的粉丝朋友，那你们还有整整15天的这个盘前广播的一个体验期，那你还没有拿到这样的一个独家资讯的话，赶紧去找 Lucy 的助教老师去领取。那么还有第2重福利送给大家，就是喜欢玩期权的粉丝朋友们， Lucy 准备了期权的入门课程和实战交易分享，是在我们的一个会员视频里你在主页上可以点击加入成为这个超级露露粉。那能看到的呢，除开这些专属的一个期权知识，同时呢也可以学习 Lucy 的实战的期权交易技巧。那 Lucy 再赠送给我们的超级露露粉呢，盘前广播再加30天的一个体验期。那交易期权是有神器的，大家就不要错过了。本周呢 Lucy 团队的老师们呢，还为大家准备了高手集训营的一个课程，为期5天的一个高手进阶之途送给大家。那想进一步打磨技术分析的朋友们，那能跟上课程打卡，还会有额外的惊喜。那报名方式的话，就是要戳下方置顶链接，找到 Lucy 的助教老师，发送口令2个字，这2个字是高手2个字，可以把这样的2份的大礼包领走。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PLTR 的日线走势图。我们看到 PLTR 在这一轮的话呢，上个星期五的一个跳空这个 PLTR 并没有跌太多。在这个地方呢，它也是在这个彩虹带的一个上边界呢，是出现了一个止跌的一个情况。那它最低价呢，其实是有打到中轴附近的一个位置所以说这样的一个 PLTR 的走势呢，其实对比其他的一些股票呢，它还算是比较抗跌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其实 PLTR 的话呢，就还是一个上行的一个走势。那么接下来呢，其实我们要思考呢，就是 PLTR 它会不会因为创了新高之后它会下跌。那其实 Lucy 有给我们的财生呢是讲到过这样的一个筹码的一个分析的。那现在我们去看一下这个白框里面白框里面呢，其实是有一些机构资金的一个布局的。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地方其实我们看到他们的一个成本价呢是在135到147这样的一个这个价格区间呢，是有很多这个布局的。所以说呢，现在 PLTR 呢，它的一个股价呢是在155左右。所以它如果说真的这个本周呢是有 PLTR 的一个财报的一个公布。那我们来先看一下PLTR 呢，其实机构的一个预测呢，它的财报的话其实是同比增加的增加 38.5%。所以股价在这样的一个地方，其实连续震荡呢有大概1周多的一个时间6天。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你赶上这个纳指的一个大环境，其实呢就不太有利于说这只股票它再继续拉升。如果说纳指能继续创新高的话，那可以。但是如果说纳指它的一个缺口都不能补上的话，其实 PLTR 它也不能说完完全全的一个走独立行情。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我们可以参考 Coinbase 的一个策略。那我会建议大家呢去同样的使用这个赌财报的一个策略 Long Straddle。但是它的一个空间呢，其实在这个筹码峰里面呢是有一些迹象的。它如果真的是出现了一个下跌的话，它有可能在这个150元这个位置呢是一个支撑就是说它可能跌不下去。那如果说这个财报呢是比较亮眼的，同比增加 38%， 借着纳指反弹的这个期间它如果说出现了一个这样的阳线反包了我们的一个高点的话，
其实你扣单的话是有机会去赚钱的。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其实 PLTR 的话呢，我会建议大家比较稳健的一个策略，就是用到我们的一个赌财报的策略long straddle。所以说今天呢 Lucy 也会跟着盘中呢去关注PLTR 的一个走势情况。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博通的日线走势图。那我们会看到博通呢这一轮它的一个反弹呢就比较强势，而且它的走势呢与这个英伟达比较类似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现在是在一个这个紫色带多方强势的一个多带上面稳步的向上。在这个上周的一个回调当中其实呢博通的一个走势回调并不是很多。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其实有去分析一下它的一个高点呢在306块9这个位置。所以说现在呢整体我们看到了比较明显的是我们的龙头引力呢是出现了一些资金的一个流出但如果说我们的散户朋友呢，其实也要注意，就是博通它在一轮拉升的话，它的一个最低点是137，那现在呢股价来到了306的话，大概也有2倍多的一个收益我们不说3倍的话，2倍多是肯定有的。所以这样的一个拉升的话呢，其实对于这个我们的持仓的小伙伴呢是比较好的一个收益了。所以说高点的话呢，建议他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可以去做一些这个止盈的一个动作。那博通的话，我有分析到2个位置呢，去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它有这个黄金分割的一个走势呢，我们会看到，就如果说现在纳指呢，或者是半导体整个板块出现这个拉升的话，那这个就不用分析，我们再找高点。那如果说它出现了一个下跌，就是说这个彩虹带这个位置它要是止不住下跌的话，它有可能是这样，就是反弹之后然后再下来这种情况的话，那其实呢博通的一个日线的防守位置呢，我会给到61.8这个位置，就是242.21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说呢博通的话这个在高点呢去做一个高抛呢还是比较合适的一个位置，因为它有聪明资金的一个流出嘛。如果说进一步61.8还是不能去这个止跌的话，其实它的一个位置呢会下调到50%这样的一个位置所以说它如果说出现2个这样的一个防守位置的话，第一个呢是61.8这样的一个平台位置，那么下一个平台位置呢就会在这一堆，也就是50%这样的一个位置，它会出现反弹。所以说呢在高点的话这个反弹的一个高度，那我会去参考这样的一个这个机构成本线，也就是说它能在61.8这个位置去重合的话，那其实呢先去看242这个位置呢会好一些。所以说这个呢就是博通的一个思考。那如果说在这个位置其实它没有说太多的一个形态的一个变化，那我们的一个参考呢就是半导体整体的一个思路。整体这个半导体它要是出现回调的话，那博通呢它这个位置其实呢是做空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位置。所以说这个博通的话呢也是我们去进入观察的一个标的因为它这一轮的一个拉升还是比较大的。接下来呢我们来分析一下这张图表呢是露露的日线走势图。那我们粉丝朋友呢是希望 Lucy 去分析一下。那我记得露露这一只股票我大概是在这样的一个蓝色 K 线的这个位置去分析过一次。那当时呢我有去提到说它在一轮下跌的过程这一个反弹呢其实这一段是可以去操作的，但是后续这个地方呢是没有操作的一个信号的。这个位置其实它是打到了它的一个中轴线，那么没有出现我们说的那个变字没有出现那个变字，实际上是跟它这个位置呢是没有聪明钱是有关系的。所以说没有资金的一个推动的话，它就不会出现拉升。那包括它的一个板块的一个情况呢也会出现整体的一个这个下跌的一个走势。那接下来我们现在看到近期它又出现白 K 了，那这里我们要怎么办？那还是一样的，其实呢它出现了一个日线的一个9号 K 线。如果说真的非常非常喜欢露露这只股票，或者说你现在被套在里面的话，其实我的一个信号就是我的一个交易方式呢就是要等一个反包阳。什么样的一个反包阳现在是一个白色的一根 K 线，
那我们会通过技术分析呢，等到市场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反包阳线啊，就是绿色的，那我们才会去确认这样的一个白 K 的一个信号。也就是说，波段超跌的话，我们会去等它的一个信号就是反包阳，然后再去买。否则的话，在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彩虹带空头的一个趋势，它上涨的话，它的一个拉升的一个空间也不会太大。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其实我想给到的一个建议就是我们要等这个比较明确的反包阳出现才可以。而且呢，这一个过程呢还是要等这样的就是分型确认这种分型确认或者是这种分型确认才可以。这只股票因为它在空头区域还是这个要谨慎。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DJT 的日线走势图。那么它的一个位置呢，我也之前跟大家去分析过它现在也是同样的一个情况呢，是它有白 K 出现，但是它不好的一点就是它在空头趋势里面，它的一个下方呢也没有见到有这个聪明钱，所以这两个信号呢是要大家叠加在一起等于说有这个资金的一个共振才可以，资金共振才可以。那我们看一下，就彩虹带而言的话，这只股票有没有参与的价值？首先呢，它在这个位置呢是看到了日线的一个变字，那它也出现了止跌的一个信号。那如果说Lucy 的一个分析呢，如果你是我们的财生，而且是做波段或者短线的朋友，那其实这一段你是可以去参与到的，因为它是有一个止跌信号，加上它有一个变字。但是这只是一个波段或者是短线，那么到高点的话你肯定要出来，因为呢它变之后的一个边界呢是没有出现止跌信号的。所以说这样的一个地方呢，就是我们在做波段的时候，你是可以靠着彩虹带去自己做一个防守的一个分析的。那么我们说现在DJT 它在这样的一个位置，那我们没有看到这组合，对吧？我们没有看到这个组合是止跌信号，这里不是止跌信号。那我们再去看一下，它在这样的一个位置不是止跌信号的话，你是不是就没有买的一个不能去买，对吧？你不买的话，其实你会躲过这样的一波下跌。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呢，你现在去分析的话，我的建议还是不能买。所以说我们去看 DJT 这只股票的话，现在没有聪明钱流入，加上纳指现在还是一个下跌的一个状态，那这只股票的话，那你还是有持仓的肯定是不能补仓另外呢，就是你如果说想要去抄底这只股票的话，那现在也是不可以的。所以说这个呢是我对 DJT 包括咱们的一个粉丝朋友呢，这个有一些疑问的地方呢，我也去解答了。那它在这个位置，我们只能说通过其他的一些信号，比如说它在这个地方出现了这个8号 K 线，或者9号 K 线，那它又是变成白色的，或者是它满足这样的一个位置的话，出现了一个反包，那这都是我们上车的信号包括这样的一个上车信号。不然的话，我们没有办法去判断说它的反弹能有多少。那如果说纳指它不反弹的话，其实这只股票它可能打到这个黄色飘带的一个上边界的话，就有可能出现回落了，是这样的一个分析。JT 这只股票呢，我是建议去做一个高抛高抛。那这个就是 DJT 的一个分析。今天咱们的分析就到这儿，我们下期见喽，拜拜。